周边是有草编就是发展过来的。襄城呢是春秋战国时期嘛，就是因为当时就是一些祭祀活动啊，什么婚丧嫁娶啊，因为当时就是手工业不是很发展，是不是啊？然后呢他们平时呢都是以这个草树叶这样，然后编织这样的一个礼品啊，什么送人啊，就这样发展过来。我就是从小就特别喜欢这种手工艺，然后呢我祖父就是做这个手工的，那我是从小耳濡目染。开始的时候也是个人兴趣爱好嘛，就是一直这样编到后来我就感觉还可以嘛，然后就从事这个行业了。其实他这个创作的元素呢全都是来自于生活的了，就是那比如说我们做一个作品，比如说做一个昆虫帘，那你最好是把一个实物拿过来仔细的研究它那个结构啊，仔细的揣摩嘛，这个是熟能生巧嘛，我们都是这样一步一步练出来的。我对这些昆虫类啊什么东西的都很感兴趣的，像我小的时候就喜欢做那个蟋蟀嘛，然后我把这个蟋蟀这个形状呢确实很刻骨铭心的，已经深入骨髓的到已经心里了，然后我现在做出来那个蟋蟀就是很逼真。就我们这个原材料就是山上的新鲜的棕榈树树叶，你采集的时候呢最好是到秋天去采集，因为这个树叶呢到秋天之后呢它这个厚度柔韧性就很适合编织了。就我们这个是一个人可以把整个工艺完成的这样一个手工艺。我现在就是在尝试用别的材料，比如说我们用铜片啊，用什么，因为我们从鲜棕叶到干棕叶已经是一个跨越了，然后呢我们可以尝试别的那种材料，就是比如说铜皮，我们比如说银片啊，比如说更贵重一点的是金片啊，我们甚至也可以用这种方法把它编织出来。我个人感觉啊，就是我们这种传统手工艺啊在现在这个社会呢就传承是有点难度的，跟当地这边呢就是政府对这个传统文化还是比较那个重视的。我作为一个就是很特色的一种就是地区的一种文化啊，它作为一个旅游产品，那它也算是我们绍兴这边的一个名片嘛，对不对？他们已经把我们这种手工艺啊推广到了学校里面，那么我感觉呢以后呢可以推广到那些技校啊，可以推广到一些大学里面啊，这样可以更好的把这门手艺传承下去推广下去。因为我们这个中国本身是一个传统手工艺，我们中华文化五千年嘛，它就是有各种很小的一些元素组成的，那我们中国也是其中这样一个元素嘛，所以作为一种文化，我觉得我们应该是把它传承下去的。